好，兄弟们，我们河南老乡的西嘎就已经拉到了这个南江大峡谷了。现在呢，这里就很多的游客，每天几千上万人呢。我林总呢现在正在这里送西嘎，然后我们又临时又做了这个牌子啊，河南西瓜免费吃，特别好。林总，这个忙了一早上了，送了多少了？送了有1/4了。冰冻好了，就是游客先来买了票就先品尝，然后漂流完之后再直接领一个西瓜走，是这个意思吗？装好了。对，哎呀，想得太周到了。继续吃。是的，我也来尝一下。你看，哎呀，甜到心里去了。好，姐妹，这回我们也来帮忙了。必须要把这个手套跟这个戴上，就是干净又卫生。还没漂的可以过来这里先吃个西瓜，漂了的呢就到这边凭票去领一个西瓜走，好吧？尝一下好不好吃？甜不甜？甜，这就是河南老乡的西瓜，好吃就记住了，这是来自河南老乡的西瓜免费请大家吃的。你们还没去玩是吧？玩得开心啊！玩得开心出来再领瓜，我简直就是一个销售奇才。我觉得我口才非常好，如果哪天我不钓鱼了，我就来干销售。来呀，吃西瓜了！好吃吧？很甜是吧？你看每个游客都说很甜很甜，真的就是不是说河南老乡的西瓜不好吃，而是确实可能各方面也真的很不错，没有人说不甜的不好吃的了，真的。河南的西瓜，河南老乡的西瓜，好不好吃？好吃。甜不甜？甜了。好，感谢多多支持河南老乡的西瓜，以后记住了啊，这次我们就免费请你吃，明年你们就自己掏钱买一下。支持一下老乡，好不好？邮寄应该也可以吧，因为我们不知道，我们也是收来送的。好，感谢你们玩得开心，出来的时候一人再领一个西瓜走。对，我已经在打包了好，去吧，玩得开心，去。好，这个河南老乡这波西瓜广告，我给他就是尽量打好一点，我不希望明年再看到这种事情。好，兄弟们，我们第一车西瓜呢，第一天呢就送了一大半了，就现在就立马要打电话给河南老乡了，那边继续装车，然后应该后天又能到一车，这车的话刚好明天就送完，基本上明天一天又能送完了。是的，就是我们今天应该送了有3-4千个，就是每个游客都说非常好。有火鸡吗？有每个游客都说非常好吃，非常甜，所以这边来讲呢，这个河南的西瓜，那网上说因为不好吃卖不出去，绝对不可能，特别好吃，反而只是说可能确实是各地的西瓜一起上市，导致了这种现象出来。对，所以的话，我跟林总跑一趟河南还是非常有意义的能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现象有更多的人就是有需要瓜的人就联系到了我们河南老乡也希望就是剩下10多天，我们一起加把劲让咱们的这个瓜农都能舒服一点，也让希望他们明年呢就是瓜好卖一点，对，好吧？他也有更多的渠道和销路，对，好，那今天就先到这明天还有半车送完，对，继续加油，然后应该后天又能到一车，大概是这个意思。好，兄弟们，拜拜。